众所周知，最近沙特大满贯已经结束，国乒包揽5个项目的冠军，成为最大赢家。在本次比赛中，陈梦和王楚钦夺得最有分量的男女单打冠军，对于这2位核心王牌来说，无疑是非常开心的事情。不过，让很多球迷没有想到的是，在本次沙特大满贯比赛夺得冠军之后，关于陈梦和王楚钦2人的绯闻却再度传言四起，引发很多球迷的关注。首先，在本次大满贯比赛结束之后，陈梦和王楚钦 CP 粉在社媒曝光了3个细节，他们认为这些细节是2位球员甜蜜互动的证据。首先，第一点 ，CP 粉发现，当时王楚钦男单夺冠比赛结束后，他曾经对着观众席比了个3的姿势，这个姿势被发现和之前陈梦在某社交平台的自拍所摆姿势一模一样，所以有些 CP 粉认为这是他们2个人互动的证据。除此之外，第2点就是在双方单打比赛结束接受采访的时候，陈梦以及王楚钦对天鼓掌的姿势一模一样。如果不是事先约好，为什么会这么有默契？所以有些粉丝猜测，陈梦这2个人的关系可能不一般。最重要的是，在王楚钦夺得冠军那一天刚好遇上他的生日，在生日当天，王楚钦还收到了一个蓝色蛋糕，上面写了一句英文 Hope One。相信很多关注王楚钦和陈梦的球迷应该都很清楚这一句英文到底意味着什么，因为这一句英文和陈梦的母亲有很大的关系。为什么这么说？因为去年曾经有媒体人透露，在陈梦和王楚钦征战国家队比赛时，陈梦她的母亲悄悄在青岛注册了 Hope One 的英文名字商标。相信很多球迷看到这个名字应该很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这个名字恰恰就是王楚钦的英文名字，陈梦的母亲却把这个英文名字注册成自己家的商标，所以当时陈梦母亲疑似走漏风声的举动，让很多球迷猜测纷纷。如今再结合这次王楚钦生日收到英文名字的蛋糕，外界球迷猜测有可能是陈梦特别定制送给王楚钦的。根据这3个细节，有些 CP 粉球迷就认为陈梦和王楚钦私底下关系一般，2个人是不是已经超越队友和友情的关系？说实话，球迷有这样的猜测非常正常，毕竟大家都向往国乒金童玉女，都希望陈梦这些优秀的人才能够走到一起，所以大家都憧憬着陈梦和王楚钦，或者王楚钦和孙颖莎他们这些人拥有不一样的关系。但是猜测归猜测，记住不要给王楚钦这些当事人来造成太多的困扰。毕竟现在不管是陈梦还是王楚钦或者孙颖莎，他们都没有承认任何事情，意味着这段关系并不确定是真是假。所以各位球迷，如果是真心支持王楚钦和陈梦他们，最好的办法是直接买票进场为他们加油呼喊。